顺着风的方向。 天地的馈赠。 该出发了。
顺着风的方向。御风而行。朔风解印，该出发了。偶遇珍宝，是云游四方的妙趣之一。嘿，顺着风的方向。该出发了，往返自然。这项工作该划掉了。可叹落叶飘零。禁止接触。御风而行。聚收并蓄，偶遇之物亦有风影。